各位 Super Moto A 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回到我们每周聊新闻的单元。最近我觉得有一点蛮奇怪，蛮巧合的一件事情，就是我上周末出去骑车，然后我的同事竟然会在公司的群组传说卢立伟是不是在骑车，然后照片还不是他拍的，是他朋友拍的，就是有点恐怖，拍了一个你好像在弄什么脏东西的那个照片。没有，我在戴袖套啊，因为这最近台北都很热，表情之狰狞，很像手上割点胶塞在一起。没有，最近这个全台湾都很热，至少上个礼拜全台湾都很热，然后午后又会下雷阵雨啊，那个。这可能是错误示范啦，就是你知道有些正义无人就说骑机车怎么会戴袖套，你不是应该穿防摔衣吗？哦，我就穿不住啊，怎么样？对啊，就是真的穿不住，所以就是戴袖套，就戴袖套的时候被拍到。错误示范，我也有出去骑车，但我们不是同一天的，我是隔天，是隔天，对我们感情就不太好。他骑他的，我骑我。我出去骑车，我都会穿那个花衣哦，因为防摔有的那种材质，它会比较有点那种尼龙布的，是，稍微有塑胶感的。对啊，它你手臂湿掉，有流汗湿掉，它粘在上面，很不舒服。我都会穿那个长袖的花衣，对，这样手臂就可以避免就是黏住。好，我要提醒的是另外一件事情，就是我自己觉得这种天气大家出去骑车要记得多喝水，因为当天我骑完了半天的车子之后，我后来回到台北市区，我真的有一种这种虚脱，对，但其实中水也不可以喝太多。因为你水喝太多，你身体里面的一些这种什么矿物质什么流失太快，有时候被稀释掉。对对对，是不是你会被稀释。因为像我爸他们以前骑越野车，他们有时候是夏天出去骑，他说那个水不可以喝太多太快，因为你骑喝太多喝太快，你反而容易中暑。对，我真的那天骑回家，我就是有一种虚脱的感觉，有一种就是。我刚刚在干嘛？我在谁？我在干嘛？而且你是不是还有淋到雨？我还有淋到雨，对，太差，没错，我真的太差。我看着那个天空乌云密布，我的家跟随我右手的这个，因为我最后下戏子，我上环东，我看哇，前面变黑了，多转一点，然后还是下雨。你知道十五格的时候，那个雨打在身上，没穿防摔衣，很痛，很痛。好，对，大家出门还是要稍微看一下天气，然后注意一下自己，就是补充水分啊，甚至可能补充一点运动饮料。不过我觉得这个夏天也是有一些适合骑的路线的，像是如果去个武岭，我觉得如果最近去个武岭啊、清境农场啊，还是武林，我们爱去的武林农场、福寿山之类的，我觉得就还不错。所以大家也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你夏天这种35度、36度的天气，你都去哪里骑车，好不好？拜托，我们很需要，实在太热了。好，接下来我们看本周热门新闻第三名。Just too quick for it, peeling off like the whip orange. Seen the effort is piss poor. I got too much, I gotta tend to. Car payments and the rent due. Told y'all that I'm 6 foot, but with the money stabbing, I'm 10'2.Too much that I've been through, so I put it all in that review. 本周热门新闻第三名 ，Honda CB 一千2025年春天有望登场，日媒制作全新预测图。我觉得这要回归到非常之前，就是在这个 CB 750 Hornet 发表的时候，大家就说，这个车没有四缸，又没有圆灯，整个就是你知道吗？被这种很多消费者觉得这是什么怪东西。那即便后来过了几年之后，这个 Honda 他们的米兰车展，去年的米兰车展上面展示了这个 CB 一千 Hornet。的概念车，那这一次的，我觉得大家可以稍微开心一点点，因为至少把四缸装回来了，大家就感受隔了这么多年，后大家终于研发出一台 Z1000， 对，可是大家看图片可能觉得蛮像 Z1000 四代 Z1000， 不过我们在现场看，我觉得它现场展示的那台红色的 prototype， 我怎么看都觉得它很像 Ducati 的 Street Fighter， 对，反正不论如何，就是后大现在在这个后内的车系上面，不只有750，他们即将还预告说要推出这个1000的车款，对，那现在的日美则是针对1000的车款，他们又提出了更多的衍生车型。对，但其实这个说起来呢，跟我觉得跟另外一台车，就跟你哥有的那个车很有关系。哦，你说 CB 1300，是因为你的车已经停产了嘛？1100已经停产了，那1300就等于是他们当初推出这个 Project Big One 之后的唯一现存的硕果仅存的车型。没错，因为 CB 400也停产了，对，就只剩1300，就剩1300还在这个独木之撑这样。是，因为其实一直都有消息说 CB 300可能要走入这个停产的这个消息。没错，那他们有预告说，那有可能会在什么时间点让1300来退场，然后可能会有新的这个 CB 后继车款，因为本田不可能取消 CB 车系嘛，对，没错，是他们家的招牌，他不可能把这个招牌砸掉，嗯，对，所以他们有预测说，那最有可能会在2026年的11月，因为2026年11月就跟现在欧盟的五期的 Plus 的五期 Plus， 对，他要去新增一个这个什么 OBD2 的那个接头，是，那目前的1300是还没有，那看本田是要买要改款，对，或者是他就直接干脆直接大改款，对，直接大改款或者
直接让1300就直接退掉，是退市，然后让新的车款来补进来。那现在看起来，就你刚才提到的这个 CB1000 Hornet 这个车型是最有可能去补上这个缺口的。没错，那其实这一次啊，在去年米兰车展公布的那个CB1000 的 prototype 上面，对它使用的引擎也是非常不错的。它不同于现在我们看到 CB1000 啊，用的是旧款的 Double R 引擎，它用的是这个 SC77 吧，我记得 SC77， 对，上一代是 SC59， 对对对，那 SC77 大家如果没概念的话，就是那个 Honda 台湾曾经引进过，只有87匹还是85匹的那个 Double R 的那个引擎。对对对，不过我觉得现在大家都懂啊，就是有领牌就是好事。那我觉得同时它也代表说它引擎整体的科技啊，它的环保啊，它的排污什么都跟现在的 CB1000 啊完全的不一样。然后最大的马力则是预估在150匹左右，所以未来如果在这个圆灯街车上面有这种这么大的动力，哎呀，相当吸引人。对对，那日本媒体他们其实就是根据这个新的，其实他们在今年年初的时候他们就做过一次预测图，是。那这一次他们则是把一些比较经典的涂装，还有整个更完整的造型，甚至他们用了不同世代的这种 CB 车系，甚至他们用什么旧的750，是，甚至400。他们去做一个预测的样貌，那大家可能也可以回想到，在2020年的时候，其实本田自己也有做过这件事情。他们那时候做过一台这个 CBF Concept， 哦，那个车我是相当喜欢的，因为身为我这个很有老味的，很喜欢这种复古车款的代表了，我自己就很喜欢这种圆灯街车的感觉。是，那当然就是对我们来，在当时的我就很喜欢的原因有一个，就是因为1300那个时候要不就买不到车，那个时候就还没有现在容丘或元气转速进的这些60万或90万的 CB1300新车，然后你市场。上只能买到了，可能就是2003年、2004年那个时候，重车刚开放的时候的 CB1300，然后那个时候的很多1300又是没有 ABS， 哎，可是我哥买的还是有 ABS， 不过有 ABS 相对少啦，所以我觉得哎，这样子那个时候推出这台车，整个就是非常吸引我的目光，因为它就比 CB1000R 还要再更有老味一点。是是，那他们这一次其实日本媒体他们制作就是用这个我们刚才前面讲 CB1000 Hornet 的这个基础架构，然后就把它换成圆灯啊，然后甚至车壳的车身线条也就把它调整比较像1300的那种风，是是是，包含这个非常大的油箱，还有这个上翘的车尾。我个人觉得 CB1300这个上翘的车尾真的是超帅。而且他上次，我记得我们有一次，就是之前你不是有一次骑你哥的车出哦，对对对，跑山，然后你还坐垫那边打开说，哎、欸，你看这下面可以塞什么矿泉水、欸？如果我们现在看影片的有 CB1300的车主，或者是大家如果对这个车有兴趣，大家去 Google 一下 CB1300坐垫下面的空间。我告诉你，我们有 ABS 的车款，空间还比较小。对，两罐600cc 的宝特瓶，轻轻松松两罐直接可以放进去，然后坐垫。改起来不用压哦，就很轻松。然后很玄学的事情，我跟你讲，如果你是没有 ABS 的车款，你两件事与衣外加鞋套，我觉得进去都不是问题。目前看起来，他们用这个 CB1000 Hornet 的这个架构去改，看起来车体的那种大小跟尺码，还是跟现在的1300有差别。是是是，所以整体的分量就没有像现在的1300这么大了。对，那我觉得另外一个我个人还蛮不喜欢的点，是因为毕竟他用的是那颗 SC77 CBR 的引擎，是，所以他的车架其实也是沿用的类似，比较像是运动型的车架的那种车架。那你就可以看到，因为以前的1300有那很帅的红鼓，有没有？有那个环抱式跟你的爱将，而且还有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他把后面的双枪避震器也改掉，他改成中置单枪，就是他采用一个共用底盘、共用车架的设定。对，这点就稍微可惜一点。不过我觉得最后还是想一下，因为其实最近刚好有贸易商引进了另外一批的 CB1300，对，今年就是在影片拍差不多5、6月的时候，我记得它的报价是60几万、69万还68万吧。对，我觉得这个价钱买 CB1300是非常划算的，因为这个 CB1300真的很帅，好吗？日系大 NK， 现在你已经找不到。你看，男子汉停了 ，XJR 现在还有新车吗？好像只剩下美国有而已。对对对 ，XJR 也没了 ，XJR 都只有美国。然后那个油冷怪没了，没了。所以你看，就只剩 CB1300，然后你要找到这种这么有味道，像我觉得像现在像 Z900RS 或 CB1000R， 他们就没有像以前1300时期这种四缸 NK。这么大的体积的那种体积，对对对，所以大家如果喜欢这种公升四缸 NK 的话，真的好好把握机会。我觉得60几万价钱真的蛮划算的啦。但我老实说啊，就是如果我是一个新进这个市场的玩家，我可能也会想要比较新一点的车，因为新一点的车会有比较新的科技在上面，对，电控那些会比较安全一点。然后确实，毕竟那个1300那个车那么大一台，你有时候出去真的也还是有压力，会蛮大，压力大，然后你停车什么有时候也是真的是不方便啊。是是是，那我觉得他们这一次如果真的可以用这1000 Hornet 的这个架构，把它改成圆灯的街车，那确实也是一个蛮棒的亮点。对，但我觉得目前看起来比较尴尬的就是。
根据目前看起来，因为我们也有问一些就是在台湾本田的内部人员，常进人们，对，常进人们，他们也有说，就是看起来 CB 1000R 好像还是会共存。是，那究竟他们要怎么去做两个产品？对，1000R 跟1000 Hornet 是非常相近的。对，他们两个已经很相近、就是。那如果这时候又再多一个新的这个 CB 1000出来的话、uh-huh ，那三台车基本上就是你知道完全互斥，完全互斥，确实确实。所以我就觉得，就可能要再观察一下。没错，目前看起来，那日本媒体他们的预告是说，哎、欸，2025年的春天有机会看到这台车，然后它登场的几率他们是写75%，但我自己是觉得可能只有50%上下而已。我也觉得应该不会在这么通缉剧里面放这么多。对，要么他就是要牺牲掉目前的 CB 1000啦，就把 CB 1000啦取消掉，对，那就换成这个1000。所以我觉得啊 ，CB 1300做一点小改版，然后符合环保法规，我觉得这一点可能是比较有机会。对，但1300在台湾就最大问题就是税金太贵了，不然那二手车那么便宜。哦、对，我看到台 ABS 才卖15万，十五万，对 对, 對，红白还是红白经典色，然后我就觉得，可是要缴那税金，我真的缴不下去。没错，就是有1300车主欢迎在底下留言跟我们分享你骑下来有多开心，我是觉得很好骑啊。对，那接下来看本周热门新闻第二名吧。本周热门新闻第二名，对抗噪音科技执法 ，KTM 研发车载噪音侦测系统。哎、欸，等下，奥地利人太坏了吧？这是什么作弊的？啊、这个没有作弊，这个是一个很合情合理的一个设计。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知道，汽车上面有一些车厂有搭载类似的东西，有吗？像我记得那个福特野马，野马不是那个5.0的声音很大声，那 V 八很吵，他们就有一个这个叫好邻居模式。哦，对，我想起来了，你说这你可以设定，你可以设定，比如说你靠近你家，或者是时间，比如说早上7点到，或者是什么6点到7点，对，那种大家还睡觉的时间，你想出门跑山，你就可以开启这好邻居模式，是，它就会用比较安静的声音，然后帮你把车子发动，然后让你可以离开市区，离开郊区。住宅区没错，对，那 KTM 这套系统其实也是类似的概念，因为说实话，现在噪音科技执法不是只有在台湾有而已，我们去欧洲，你去像法国有没有用过？好像我们之前还有写过报道，英国好像也有，英国也有，然后奥地利像 KTM 他们的这个母国，我觉得目前看起来啦，这个车载的这种噪音传感器系统，目前就是一个还蛮不错的设计，因为它可以自动。我们来看一下它这套系统里面到底有一些什么东西。是，那先跟大家说一下，它其实。整台车，他们预计 KTM 他们的预想是，他们在车上装一些传感器。那这些传感器呢，除了可以侦测你车辆本身发出的噪音之外，是，它还会 match 你的 ECU 里面的电脑系统，去侦测说，哎，你可能在某个转速下的时候，它的原厂他们自己在。应该说，他们原厂在开发车辆之后，他们就会去侦测，比如说这台车在多少转的时候噪音会是多少，因为你要送验嘛。那他就会去设定过大噪音的转速之后，他就会侦测，他就会自动去侦测。那他结合这个系统之后，他就可以知道说，哎，那你这个车可能，比如说你接近的这个噪音的。这个噪音科技执法的地点的时候，你的转速还没有降下来，那它可能就会自动帮你去做一些调整，让你的声音不要那么大，不会超标。哦，所以其实就是一个，我觉得它就是一个，可能也是透过排气管阀门来控制它，应该是类似。甚至他们其实里面有提到说，它可能会直接透过比如说限缩油门的方式，是它有点像是这种电子的限速器。因为现在国外也有一些车厂，他们有做这种电子限速，因为它侦测到，比如说你进入到市区的时候，或者是你接近某些地点的时候，是它就会自动帮你做一个速度上面的调整。没错，那我觉得它这次的专利啦，就是比较强调是它科技化的部分，它有结合 ECU 啊、GPS 讯号啊，然后来自动来调整你车辆的噪音，让你不要太大声，不要太扰民。那这点是我觉得蛮不错的，可是我觉得它后面可能需要仰赖它一些资料的更新，像是它对于噪音侦测的点是不是能持续的更新，来符合这个车辆的使用性。目前来说啦，他们奥地利的这种噪音的执法地点有几个比较特别，跟台湾不一样的地方。台湾就是你可能设立在某个地点，对，固定式或移动式的，对对对。但他们奥地利是，比如说我整个这个，比如说阿尔卑斯山某段的山路的山区，哦、oh, okay. ，他们可能要设定成这是一个宁静的旅游。哦、oh, ，我知道了，台湾也有啊，台湾也有那个什么日月潭空气污染，对 对, 對，有点类似那个污染区什么，对，有点类似那个概念。比如说你骑车进日月潭，你只要进到那个范围内 ，GPS 定位到你进入这个范围内， uh-huh. 它就会自动。帮你去做噪音上面的调整。Oh. 那还有一点很特别的是，它其实它的噪音分贝数也会显示在仪表上面。哎、欸，这一点就蛮酷的。哎、欸，这蛮酷的。所以等于你仪表上面到时候也会显示一个，除了什么剩余油量、时速什么这些之外，它会有个噪音多少 dB？ 哎、欸，多少 dB 显示在上面？非常有趣。他们的原始的专利图露出来的设计是这样啊。是。那还有另外一个，我觉得也蛮有趣，就是他们说你这车未来你就可以去调整你的噪音模式， oh. 就有点像你骑乘模式一样，你可以设定什么 Road 啊，然后 Sport 啊。这一点其实在汽车上面。
面还蛮常看到的，因为像是那个有一些性能车，他们就可以在那个仪表或车上设定，他们可以那个排气管那边是可以开启那个阀门的，是是是，对啊对啊，像是而且像是保时捷，很多人那个买保时捷就会看我们有选配跑牌，你知道吗？要有那个像眼镜一样，对，要选跑牌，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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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所以我觉得他们这套系统其实就真的是参考蛮多汽车那边的经验跟一些设计理念结合到这个车上面去、啊，是，那我觉得。确实原厂有做这个东西，在对不管是比如说台湾的贸易商要引进或者是台湾的总代理要引进的时候，他们似乎也可以更好去对应，因为毕竟他就是可以透过这些方式让他的车辆不会噪音超标，对，或者是你使用者在使用的时候你也可以避免就是哎、欸、你因为噪音超标然后要被抓回去验要开罚单，是是是，不过我觉得他能不能对应台湾的这些噪音侦测点可能是还要观察一下，对对，但至少你可以比如说你手动开启，对对，你比如你遇到那个点，像我们现在的做法可能就是你离合器拉起来， uh-huh, 像我的车很对，我就是离合器拉起来，那我就滑过去，我就不会有。对，反正神盾会叫嘛，对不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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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前方噪音侦测哦，就离合器拉起来。因为有时候你也不确定，他罚的毕竟是你的使用状况，不是说你的车到底原厂出厂的时候有没有超标这件事。嗯，是是是。即便你原厂不超标，你有时候就是你很北吧，你要拉高转，你就是高转冲过去，还是会还是会超标，还是会中奖。对对对对 对, 对，所以这个噪音这一点真的是各国家都。在极力的控制当中，等一下说一个题外话，我刚刚其实很想笑，因为我一想到一件事情，哎、欸，你是不是最近受到噪？你搬家之后是不是受到噪音的侵扰？哦，这个排气管超吵，然后现在害到自己。我家住的那个地方，我住在那个三重那个三鲁三鲁外道的那个地方，是是是。那边本来就有很多，因为那个路，说实话，那我自己骑的时候，我也会拉高转，因为那路很长很直。Uh-huh.啊，就很好骑，很好配。对对，然后现在讨厌的地方是我家楼下，因为最近我们那边就是有点类似从化区，它就新增了一个红绿灯，就在我的睡觉的房间的正的窗户的正外面。然后就有时候晚上会听到，不管是那种哈雷也好啊，或者是那种小车改排气管的小车，或者是那种跑车什么的，嗯、就他们只要停在那红绿灯的时候，我就会听到，就是晚上大概十一二点，你就听到很明显的排气管那个啵啵啵，尤其是哈雷、嗯，哈雷的声音最大，哈雷那个三节拍那边嘟嘟嘟嘟。嘟嘟就有点烦、啊、而且你之前他是而且我跟你讲，我家会录影给我们看，我家是有装气密窗的哦、uh-huh, 我那个是气密窗哦，那个声音就是大到你会觉得就是它不会很夸张，你就知道外面有一台哈雷停在那边、uh-huh, 或外面有一台那个什么四缸跑车从那边刷过去、uh-huh, 对，然后最吵的其实是小车，因为小车通常哈雷或那个就是速度跑车可能很快就过去了，你还觉得有点哦有点帅，对，然后小车呢就是速度没有很快，然后但声音很大声，哦，程度这样，所以是不是很希望你家现在下面有个噪音值？没有，那晚上你要玩的地方，你就是因为那说实话，那路的交流量又不大，对，然后你晚上你就干脆让它闪黄灯，让大家就直接骑过去就好，不要在那边停红灯那么吵嘛，对不对？好，你回去赶快把消音塞，你就是以前会吵人家的，你在那边笑，就你这种王八蛋，赶快把消音塞塞回去了。好，最后我们看本周热门新闻第一名吧，本周热门新闻第一名，雅马哈 MT15 台湾制造，建议售价11.8万元。我觉得这真的是一个重磅的消息啊！我们身为曾经的爱将车主，跟现任的爱将车主，哇，天哪！台湾三叶在国产挡车、欸、我有看错吗？这是有生之年系列，你知道吗？因为以前我们年轻人都在买爱将的时候，我们除了会嘲笑动物系挡车之外，我们就会鄙视台湾三叶，台湾三叶居然不做挡车，只会做近战，为所欲为，真的是、太烂了，太没有精神了。结果他现在出了 MT15， 对，那这一次其实说实话，就是他们要即将准备要国产化这个 MT15。那我觉得确实这对于台湾消费者来说是一个蛮大的利多，因为可以看到它的售价方面有很明显的降幅，而且降得蛮有感。没错，只是跟大家说，它这是2024年开始、全新的国产化 Made in Taiwan 的 MT15 的建议售价是11.8万。那这个价格呢，我想真的是非常香甜，因为毕竟你看一下，我们可能同级这种比较高性能的车款，像是 DRG 啊、KRV 啊，或者这还有这几句还有什么车？进站。近战 Auger 对对 Force 这类的车款，另外的这个两洋，他们这些车款呢，可能都要像我记得 DRG 都卖到12万以上了，是，对，那 KRV 当然也是这个比较高的价钱。那你看这次 MT15 国产价11.8万，对，虽然是国产车，我已经不能嘴说什么过咸水的，看起来比较高尚啊什么东西，可是你看 MT15 的这个动力，还有它整体的规格性能都还是非常好的，像是它这个155cc 的水冷四缸引擎，这个大家应该都很熟悉。四缸
引擎，四行程引擎，四行程引擎，155cc， 哇，这个四缸引擎卖11万8，不买爆，直接买爆，我们就订10台。好啦 ，155cc 四行程水冷引擎，然后最大马力18.4匹，哇塞，你看那天还是说什么 DRG 什么16匹17匹，你看18.4匹，屌虐，对不对？虐杀国产羊这样子。而且它其实整台车的配备给你的真的是蛮好的，因为他们有说他们导入的就是台湾国产化的这个版本，它是有这个 TCS 啊，然后还有 ABS， 对，甚至还有这个滑动式辅助离合器，对对，所以你看这个配备，然后11万8，哇，这看起来是瞬间觉得这个车超香的。没错，而且这个台湾的版本呢，前面的这个前叉倒立式前叉依然是金色的，所以看起来就是有一种类 Orleans 的感觉，然后搭配这个 Yamaha 的 logo 在上面，然后你骑在路上，其实你也分不太出来这台车是国产的还是进口的。对，那大家可能会想说，11万8这个价钱真的很便宜吗？我告诉你，这个现赚41000啊，因为2023年这个台湾三叶进口的版本的这售价相比之下嘞，哇，它当年是卖15万9，对，现在只要11万8，现赚41000，这个比买股票、比买 Nvidia 还要好赚，非常棒，直接买爆了，真的。没有了 ，Nvidia 比较好赚。你财富自由的男子，我觉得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它至少少了，因为过往我们可能进的是一些什么印度啊，是或者是什么泰国的，没错，它旁边会有那个比较没那么好看的那个防卷支架，哦、那个防卷架真的很丑，防卷架真的是不太好看、啊，是是是，虽然它有一些实用性在。对，你买一个大一点的马鞍包，刚好可以刻在那个刻在，像我弟之前的350就、欸，可是那个马鞍包够大。对，要够大。对对，因为它那个防卷架比较下面。那我觉得确实，现在它改成国产化之后，哎，这些东西就不见了，然后整台车看起来也变得比较利落一点。嗯，而且重点是价格真的还蛮香蛮赞。对，你看11万8买一台18匹的车、欸，哎，这个你以前哪能想象啊？是不对？而且你不要忘记哦，这是这个台湾三叶自从2008年之后，睽违16年再度国产化挡车这件事情。哇，我觉得这真的是身为爱将子，大家知道2008年是什么车吗？就是爱将啊，就是我们爱将，所以你看这个。爱将车主，我现在这么兴奋，真是不为过吧？我们也可以观察为什么他们要就是做国产化 MPV。哎，这个我知道啊，这个这么简单，我想这个讲了之后，等一下台湾三又打电话来，就是他、啊、就拼不赢 DRG 跟 KRV 啊，像那种还有 RTS， 你要讲这么直接就是。好，那我觉得确实是啊，因为你看目前这个台湾的这种小车的市场，是速可达市场，他们确实就如同你刚才讲的，他们的这个进站也好，或者是他们的 Force 155，是 Offer 155，是在退出之后好像都没有就是同级的，比如说两阳或者是这个三阳车系卖的这么的亮眼。对对对，而且我记得进站一开始就有遇到那个避震过硬、车架过硬的问题。对 对, 對。然后再加上我觉得一直以来 Yamaha 他们在传动上面的调教都是比较保守的，對，你有感觉吗？就是你转下去加速没有那么棒，对，你转下去就哦 OK。好，可是你去骑一下现在两洋竞争很激烈的那些运动型速感，一骑哇，这个太快了吧？对对对，所以我觉得确实他们有点想要就是用这种比较轻档车，因为目前毕竟就是两洋没有这类的产品可以跟他做竞争，而且两洋就算出了，我觉得价格也很难跟这种全球战略车款做竞争，对对，所以我觉得这确实是雅马哈一个很棒的优势、嗯。是是是，那我觉得还有另外一点呢，就是我们的常进人他们那边有稍微跟我们提到的一个部分，对对对，这可能大家比较少知道，大家就比较少知道一点，因为其实台湾的小车是有所谓的。这种类似咖啡条款的，对 对, 對，它会有一个就是稍微的限制，年贩10000台的标准，这个大家可以稍微上网搜寻，可是应该找不太到资料啊。反正就是进口车的部分有年贩10000台，对，我们简单的讲，进口跟国产的数量是会彼此互相牵制的，对，就是这个意思，彼此互相牵制。那它等于它把 MT 十五，假设 MT 十五一年可能可以卖个什么1000台好了，是，那它把它变成国产化之后，它等于进口车那边多了1000台的扣大出来，哎呦，哎、欸，那你是不是就可以进一些其他，就你多了一些想象，对，说 R 九、欸、也不一定是进其他的哦、嗯，或者是像现在R15V4 或 R3 这类的车款，是不是价格还有一点空间？就是它可以，因为它量变大了，对，我量变大了，我价格可以再有一点空间，这个也是一个值得探讨的地方。对，那另外啊，年贩10000台还有另外一个互相牵制的点，就是其实它要有这个纯燃油引擎跟这个节能动力的两个引擎组的部分，目前也有这个规定。那其实我觉得进了 MT15 之后，直接他们的燃油引擎的部分就多了一个引擎组，那对比他们现在的这个 NMAX 有怠速熄火，是，然后这个 EC05 是电动车的一个动力总成 ，EC05 跟 EMF。这个动力总成部分，哎，可是像现在他们燃油引擎多了一个，多了一颗，哎，那电动车的部分就少了，就节能的部分就少了一个，就少了一个产品，所以他有可能会再补一个新的节能的产品上去。对啊，还是他们把进站改怠速熄火，也是搞不好有可能啊，对不对？这比较简单吧。而且我觉得对于他们有另外一个优点，就是你看，其实我们说了这么多车，什么进站啊，然后什么
Force 155跟 Auger 155还有 NX， 对，再加上这次 MT 155、嗯、其实说实话那个引擎就是同一个东西，对，但它只是下面的变速系统不一样。嗯嗯，那他们在组装上面他们已经有组过这么多，你看前面有 Auger 有 Force 有 NX， 对对对 VVA 系统，对，有这些东西在上面的，所以他们其实对于这产品的熟悉度是非常够的，是，所以他们要再去多组装一台，这个多开一个产线去组装 MT 155，我觉得对他们来说不是太大负担。对，那我觉得整体上不管是怎么样，不管是之前前面讲到的进口配额，或者是这个进口车之后这售价的下降，我觉得对于消费者来讲都是一个很棒的很好的资讯。因为你看现在买新车不管怎么样就是变便宜了。我觉得唯一不好对消费者来说不好的资讯就是现在的这些车，现在的 MT 车车价瞬间被拉低了四万元。可是也没关系啦，因为我猜现在在路上跑的 MT 150它有八台应该都不是台湾三叶车。对，这就是另外一个让人家觉得比较可惜，就是他们如果可以早几年做这个操作的话，是，那他们可以赚到的这个市场份额会更大。没错，说实话 MT 150真的卖很好卖很久。对对对对，像我记得我好几年前我就有跟我弟一起租车，我们一个人租 CB150 啊，是，然后我阿公是租 MT15， 是，我那时候骑我就觉得哇这车真的很棒，尤其是那个 VVA 开的时候，嗯，它仪表还会亮那个灯，就你会有一种如果我是在年轻个五六岁的年轻人，对，我觉得哇塞这车真的超赞，真的，我跟你讲，如果我在买爱将，我大学那个时候，因为我那时候爱将是买二手车，那时候爱将已经停产了，如果我那个时候有 MT15， 那我跟你讲我就买 MT15。 大家知道我那个时候买爱将的时候同期都有什么车可以选吗？我告诉大家，宽胎朗，喷射宽胎朗，然后宽胎 KTR， 然后那时候还有酷龙，有那时候有酷龙，对，那时候有酷龙，最末代的酷龙。然后我们进口车那时候已经有那个啦，已经有 CBR 150啦。对，可是那个型我不喜欢，然后那个太贵了。对对对。然后街车的话，那时候好像也没，这没什么选择。你要，尤其是你又要有稍微复古味一点的。对，那时候有复古味的就只剩，然后那个然后还有野狼。对，然后那个时候钢丝框的选择，因为宽胎狼已经是铝框，就是那时候好像还有 KTR 也是铝框，野狼还有那个野狼传奇，野狼传奇，对对对对。可是我那时候觉得宽胎比较帅。对对对，反正我最后怎么选就是爱将。然后你知道我们爱将车主在如果有爱。爱将车主现在就会懂喽，我们就去笑那个野狼的车主，就是野狼说是动物系挡车，然后我们爱将有那个双摇篮车架，我们就会自己觉得说，哎呀，这个车架好像明明就是一台送瓦斯的，就是一台货车，可是你就觉得哦，前面那个引擎下面有两只，就是好像比较高尚。因为我是大学比较后期才买爱将，我前面都是骑家里的那个哈特福。对对对。然后我那时候刚换的时候，我觉得爱将原本以为就是一台，因为他那时候是，哎呀，他是少数用。OHC 就是用链条，对对对，链条带动那个内链的那种。对对对，我想 OHC 的车应该会比较比我家那个顶杆是 OHB 的应该来的好骑，有力一点。对，然后骑了，啊，这车就这样，就这样，对对，就一台货车。我觉得这次国产化这个档车也对市场来讲是一个蛮大的消息，那也可以看出近几年台湾整个市场真的对于档车的接受度真的变得很高。你看，像路上的年轻人，大家对啊，现在去个大学，哎，除了骑 DRG、KRV、Jet 之外，也是蛮多。多人骑档车，假日如果你有上一些比较就是年轻人比较台七台七乙啊，或者是这个北乙，是你真的会看到蛮多啊，是 R45 或者是 MT 的，是是是，还有什么 CB150 啊、CBR 之类的车款。所以我觉得目前看起来就是确实轻档车的市场也慢慢在稍微成长。最后也要跟大家强调一下，除了这个 11.8 万的建议售价之外，其实这是台湾三叶在九月底前，如果你预购购车的话，还有这个方案二选一的选择，分别是这个 ACC 精品组，那里面就有包含这个全方位保障，就是保险的部分。然后有一个黑准手机架，还有一个蓝牙胎压的胎外式的蓝牙的侦测器，蓝牙的胎压侦测器，这是一包。那另外呢，它也可以，如果你选择另外一个方案，则是这个36期零利率的购车优惠。所以如果想要入手的话，你看118000分个36期，哇，这个轻轻松松，有没有直接、那个、想买车了？想买了，想买了，全额贷，你看零头款直接入手 NT15， 直接买这个 Dark Side of Japan， 买上去就是有一种叛逆的坏坏感，这个真的。没办法，那你现在已经30岁，你还骑得到这种车吗？可以的，对不对？我心态很年轻，这样骑出去可能会被当大学生。早餐店阿姨都会叫我同学，我觉得赞。好，那以上就是我们本周三则热门新闻，请持续我们 Super Motor 的频道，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